大家好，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这次的影片我们来到京都的东山。虽然平常就住在京都，但东山这一带的游客实在太多。老实说，没事的话，真的不会想要来这里。而这次我们要来介绍一间以前就有住过、非常推荐的京都旅馆 Sowaka， 位置就在东山区，从八坂神社一直到清水寺都在徒步范围之内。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从京都车站过来的话，搭巴士大概只要20分钟就可以抵达。但因为京都的巴士比较小，游客又多，如果带行李箱的话，还是建议搭计程车会比较好。东山区的景点有很多，除了出名的清水寺和八坂神社之外，周边的产林坂、二年坂、花见小路，还有很多红叶季知名的景点都在这一带。Sowaka 的外观其实非常低调，不仔细看也不会发现是一间旅馆。一进入之后就有非常日式的小庭园，更让人喜欢的是它保有非常日式的入口，真的很像是在传统日本建筑中住一晚的感觉。办理住宿的地点是在 Sowaka 的 lobby， 除了会有简单的迎宾饮料之外，入住时饭店人员也会介绍一下 Sowaka 这栋建筑本身的历史。这栋建筑已经超过100年的历史，最早是作为料亭，也就是古时候的餐厅。大厅还保有着当时的炉灶和水井，非常的特别。建筑物本身分为新馆和旧馆，在官网上可以看到每一个房间的格局和照片。1楼的房间气氛真的是非常好，是非常传统日式的设计，不过价位相对比较高一点。如果考量到荷包预算的话，可以选择新馆2楼或是3楼的房型。今天我们的房间是这里。Sowaka它分成本馆跟新馆，然后这间房间是在新馆的3楼，看起来虽然很简单，但它风格就是让你很舒服的日系风格。这房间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窗户是开得非常大的，所以整个京都东山的景色其实都可以看得到。然后也有一个简单的沙发区。可爱的植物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迎宾点心。我们来看一下 mini bar， 你觉得它的音响很可爱吗？然后这边有 kettle 啊、咖啡什么的，基本的都会有的。很厉害的事情是，他们的 mini bar 里面都是免费的。果汁啊什么的不意外，但是连这个月桂冠。都是免费的，所以晚上也可以喝一杯。你看看右边有什么？哦，看起来很像温泉饭店会放的。我们来看看它拖鞋这样，我觉得非常的蓬蓬。哇，不错，这颜色拍得出来吗？这感觉。然后我们接下来看看他们的浴室，在这里。它虽然氛围是很日式的，但其实它的馆内是没有大浴场的，所以就是在房间泡澡。然后几乎所有的房型都是有浴缸的。然后我很喜欢是他们浴缸这个木头的，而且它算是块木。等一下闻不到味道，等一下热水放上去应该就会闻得出来。然后
后这边也有他们的一些 amenity， 然后这边的话也是很古色古香，有这种好棒，这直接一组哎，这好棒哦！还没有看到它的哆啦 A 呀，等等，哇，哪一只的人的人的人，很强的那一只，很贵的那一只，跟那个。对，就是这一只，这只以前有出现过，这些很贵哦。信许林果 juice。嗯哼。你要不要来介绍一下这间饭店呢？这是1914年成立的，然后就是它被买下来。盖成饭店以后，就是变成索瓦卡。然后在2020年，我们第一次来住的时候，它其实是跟哈雅凯悦是有联盟的。它虽然是 SLH 的旗下的一间饭店，但它那个时候是跟凯悦有合作。然后现在它变成跟希尔顿有合作。所以我们这次入住的第二次就是用了希尔顿日本的信用卡的免房券。傍晚时段在大厅还有提供免费的酒饮，基本上是日式清酒，但如果不喝酒的话，也有软性饮料可以选择。アルコール度数も普通の日本酒よりは低いので、口当たりも飲みやすいのかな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。索瓦卡里面虽然也有餐厅，但都难得来到东山这里住一晚，决定趁着晚上的时间去附近逛逛。不得不说，京都的外国游客真的超级多，一瞬间还以为自己来到国外。人蛮多的。对，为什么人那么多？有啊，搞不懂。大家看点灯吧。晚上的八坂神社灯笼有点灯，有超多人都聚集在这里拍照。沿着商店街，其实就有很多餐厅可以选择。这天晚上，我们来到的是鼎鼎大名的碗肉鱼米的隔壁的一家京都老铺青鱼寿司。青鱼寿司可能有些人吃不大懂，但这间的口味是真的很不错。古时候因为没有冷冻的技术，是在北边的海港抓到青鱼之后，用盐腌过之后，再一路徒步送到京都市内，是当时非常高级的食材。昨天来的时候人潮完全不一样，这附近这一带呢，实在是游客太多了。想要一个比较安静的环境来逛的话，只能听一大早。隔天一早，我们6点多就出发来到附近走走。果然和预料的一样，虽然还有游客，但相对少非常多。小小的遗憾是周边的店家都还没有开。不过相对可以感受到京都安安静静的一面，也非常不错。还是很多人没有开，这就是那个有球球的地方是吗？也会遇到这样子的，还没有开。但清水寺应该是开的。八坂人塔前面没人，实在是很稀有。清水寺大概再走10分钟吧，沿着这边一直爬。其实还是很多人的，有没有看到？没有一群人。
上旁呢就是情绪室。店家虽然还没有开，但清水寺已经可以进入参拜。这个时段来，不仅人比较少，气温也比较凉。参拜完后，沿着山路走走，散步整个超级惬意。二人です。こんにちは。二人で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麦干小，我已经第3次来到这个版本，我每次都这个季节来。这里是舞台本身，那里比较可以拍到舞台。然后秋天的时候，这下面就全部都是红叶，人还是有，但就还算是 OK 的一个氛围。回到旅馆泡个澡，睡个回笼觉之后，来到餐厅享用今天的早餐。非常推荐来到日式奢华饭店的时候，一定要试看看他们的日式早餐。で、お弁当が三段重になります。斯瓦卡的日式早餐摆盘整个超级用心，非常漂亮，而且种类也非常多，吃起来相当美味，非常推荐。如果吃不习惯日式的话，也有西式可以选择。面包篮的选择整个超丰富，主餐也非常不错哦。最近来到京都玩，想要避开人潮，真的是越来越难。但如果想要在东山附近找一间特别的饭店，让自己有个难忘的体验的话，不妨可以参考看看我们这次的选择咯。那么这次的影片就先到这边，拜拜。19